大家好，我是狄大贤。今天继续训练虎皮鹦鹉，这是训练它的第4天了。开笼门直接上手。昨天训练到笼外上手，并且利用它在吃的时候用大拇手指去蹭它的头。今天看一下能不能主动去摸它的头。小白鸟也出来了，看它的样子就不像要飞到我的手上来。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果然飞走了，自己去找吃的去了。现在不管它了，先主训小黄，等小黄训好了之后再去训小白。现在再用大拇手指去蹭它的头。今天它的反应就没有那么强烈了，至少不会说蹭2下就跑了。只要它不跑，就会越来越适应你的手指，适应了之后就可以主动去摸它了。这个就是递进式的持续训练带来的效果。现在我尝试主动去摸它试试，咦，还可以啊，有点反抗，但是它不跑，那就继续摸它，摸到它没有脾气为止。刚看到我视频的朋友，如果想学我的这套训鸟的方法，可以翻看前面的视频。今天是训练它的第4天了，前面拍了3期了。再往前面还有训练玄凤鹦鹉的一整套视频，大概有20期。如果有想看的朋友，可以翻一翻前面的视频。训练到第4天，现在飞手是非常简单了，只要拿着鸟粮一伸手，它就会飞过来了。这个摸头的训练大概要持续个2到3天。当时训练玄凤鹦鹉的时候，也是在摸头阶段用的时间最长。再继续摸它，你看又跑了，它不给摸，继续伸手让它过来。来，小黄过来。好了，可以摸吗？怎么小太阳憨憨跑过来了？自己从笼子里跑出来了。哎，憨憨过来了啊！怎么你也要吃啊？好，让我来摸摸你吧。这个小太阳是我从半毛养起来的，纯手养的啊。这个就随便撸了，让我儿子陪他玩吧，去吧。哎，小黄过来。哎，非常乖啊。继续摸他的头，直到他不跑了，不反抗了，直到没脾气了，再进行下一步训练。之前的视频有朋友说，虎皮训练上手之后特别容易反野，这种情况是因为你的训练间断了，特别是对这种笼养了很长时间的鸟，你的训练如果不持续的话，那反野特别容易。你需要递进式的持续训练，把它训练成一个可以随便摸随便盘的手养鸟之后，最好每天还要保持一些互动，持续增进亲密度，这样就不容易反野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继续训练。